五花肉。好久没有吃五花肉了。配点小苹果，老香的，这肉炖老烂乎的，瞅着超级香，我感觉我都能吃两块。你不配。这肥而不腻了。还有大骨头，这真是大骨头。这大骨头是高价买的呢。嗯。现在骨头比肉贵，我大骨头比五花肉都贵。感动了，这么香，太感动了。老公一直在啊、哦，老公一直在。你永远活在我心中。我喝口水。你还挺会享受，又高脚杯喝。